我希望你们叫我们哥哥。啊！被发现了。哇、啊！够、啊、感才给力，采访变综艺。你好，明星。你好，摩羯座。你好，水瓶座。你好，天秤座。你好，双鱼座。你好，天秤座好子座。你好，狮子座。你好，天蝎座。红道大叔的粉丝朋友们，vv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围城里。 会不会打量彼此身材，心里暗暗打分？打分，说实话，不是，但我们没有暗自，我们都光明正大。对，所以说我们真的光明正大。一百，九十，你也不要打分了，就是你你的五五。哦、<laughs> 听说这一次英文版新歌的歌词描述了坏男人陷入恋爱的过程，歌词中哪一部分最能体现出此内容呢？坏男人恋爱的心境的过程。<对><对>歌词相比中文本来讲，就是 更直白一些，望大家两首歌合住我手如果被小朋友叫叔叔，会如何说服他改口？非常谢谢你，因为我真的是叔叔。对于你来讲的话，被叫叔叔也很正常。叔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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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叔叔 成员爆料，同时说出符合题目的成员名字，谁的回答最官方？我承认我时候我也听对就是因为他是队长，对的，需要介绍东西。刘宇是表演，对，刘宇是直接敷衍。哎，你觉得好穿哦好哦，哎，真的好看哦，他虽然都说好好好，但其实每个好的意思都不一样。我想吃什么？都可以。这个就是他已经有想到对，吃，但他不想说。 把我摸得很清，楚谁摸你啊？谁摸你啊？谁谁？我真的不要你。脸，这已经不要你了。谁是存钱最多、最努力的？他的，他的，能省就省，能省就省，能省就省哎，你们真的烦我，从来不多花一分钱。对对，真的很省。买东西的话，他就买最贵的，要买就买最好的，要么就不买贵的。哇，我今天买贵了。 玩游戏，谁是当之无愧的坑队友第一名？因为因为因为什么时候啊？我玩那个打怪兽的那个游戏 <laughs>。喂喂喂喂，转 <laughs> 过去，不行不行，那个啊！于是我去救他们两个，然后我死了，然后我让他救我，然后有炸弹丢过来啊、呃，丢到我把我给炸了，然<对>后我让他救我，都这么点血，他还不过来救我，我就发 <laughs> <laughs> 明星迎接胆敢挑战，视情况分别举牌“我敢”和“认怂”，认怂超过两次即认证为怂王。怂王，怂怂怂怂我怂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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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怂我怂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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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怂我怂怂怂我怂怂怂怂怂我怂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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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怂 那反正他跳舞的时候嘴巴张很大，对，然后呢？<laughs> 啊，冷笑的时候啊，好难哦！还有还有什么？啊，选个，选到一个，啊、选到一个。他他有个那个混搭眼镜。 啊，你们觉得爱是什么？那不是什么？哇，做三个美女，好适合他好适合，管他，我等一三二一，一个，一个，啊，OK，我选第三个，OK，三二一，哦。 性感性感。你这你真帅啊！一一二三。哦！但是我是这样子，我喜欢。真的有啊！还有还有。释放三种不同情绪的拥抱。第一个是第一次见面。喂喂。 再见，再见。我等一下，你需要跟我演。不喂不会，不哦。哎，男友力。伸手，我伸手。我准备好了。没你我我跟他，我我跟他。我演第一次嘛，第一次嘛，第一次一般都第一次见面的。哦。有点害羞。啊，第二个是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哇。就各种。然后第三个，喜欢的人。哦。 有一点一样的，完全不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他第二个是这样，力道是不一样，喜欢的人可多。编一个可以上热搜的成员材料，如果真的可以上的话，我真的是拍手。一分钟拍手的。对，如果我可以上热搜的话，编一个很容易啊，来，编一个来。哈是很难，可以是很难。好，我想到了，就是。 冰冰的眉毛不是眉毛，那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酱油。酱油。酱油。啊！被发现了，热搜了，该上热搜了，该上热搜了，上热搜了。八十八公格自拍啊！狮子座是个怂，我不做啊。你冷静点。什么？可以的，拍个视频，一直都是截，一直都是截。 好，好，上单不是什么，不对右手成员完成营业大礼包，Win 咬嘴唇撒娇，对对他，我对，哇，来，第一个，Win，等你，二，一定要这样子，哈哈哈哈哈哈，是翻白眼，这是 Win，k i 下一个是咬嘴唇。 哦，这个吼很有灵性啊！对对什么？撒娇。哈哈最后感觉，撒娇。我要扇他巴掌的感觉。啊，扇啊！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得他有点难的。我没有心懂啊。给每个成员比心，不能重复哎，这太简单了。但是我觉得吧，应该要有一个条件，就是成员说过才能过，一定要是说出来的。 情还的热喂，你要什么色的？有，我要特别热情的，爱的那种。啊，哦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我我喜欢更热的。更热，对。我好热，我现在太热，你知道吗？Baby don't stop。太热，哇！我操！怎么弄的？ 你出给我，这是有味道的这是有味道的，跟热钳子我给啊，快点！不啊，好，下一个超级肉体，我要那个冰山的，就是很无情、很冷酷。我好痛啊！我要不温不热的。 出来了，希望大家两首歌都多多收听哦。<Yeah, S 2> okay.